快看，画面上的小姐姐身穿道袍和师傅的视频火爆了全网。小姐姐青春靓丽，让人不禁感叹，为什么年纪轻轻就出家当了道姑？殊不知人家是道观学校的高材生呀，是你想进都进不去的学校，因为学校招学生不看学历，只看有缘无否。这就是浙江道教学院，它是全国内最令学生羡慕的学校，一年学费只有500元，包吃包住还能拿到本科文凭，每天学习风水玄术，毕业了还包分配，这么好的大学哪里找？但是这所学校又是出了名的难进，毕竟浙江道教学院是一个连清华北大的学生都能聚集的学校，招生从来不看学历，只看你是否是那个天命之子嘛。缘分导致了这所学校每年只招生几十个，你是不是那个天之骄子呢？那你是否好奇进入学校之后会和普通的学校有什么区别呢？能不能学到那些能上天的法术呢？那就听小编给你讲讲进入道教学校是什么体验。学生进入学校之后按照天干地支来分配班级，上课的时候也是与众不同，别的学校学生都是学的想睡觉，但这所学校主打的就是一个修仙，教的是画符乾坤八卦，学的是风水玄术，老师在台上讲课，底下学生穿着道袍拿着法器，看起来马上就要施法了，是中国的霍格沃兹，在这里学习全靠自己的自觉，什么老师查岗不存在的，你就看怕不怕老祖宗进你梦里了。同学之间的八卦更是牛掰，那都是直接靠算的，没事就叠叠元宝陶冶情操，每个学生专攻的方向都不一样，画符的叠元宝的抓阿飘的，估计连九叔的纸僵尸招数都学，教课的老师个个身怀绝技，万一老师高兴了教你一招法术岂不美哉？但是呢，所学的专业都是有一个过程的，刚进入大学的学生都免不了要被拉到操场上学习太极，毕竟修仙需要一个好的身体，不然被雷劈隔壁可不好了。除了太极，学生还可以学习自己感兴趣的学科，例如太极不想学了，那就学学剑术，万一学会了御剑飞行那可是老香了，如果还不行，这里的老师除了施法琴棋书画也是样样精通，并且还带着学生去后山探宝，属实是羡慕。学习老师从来不催你，全靠你自己，能不能抓住阿飘就看你道行深浅了。浙江道教学院有一条是让所有学生都羡慕的规则，普通大学的学生请假需要想破头才想好请假理由，而道教学院只需要插手一下，在请假条上是今日不出门就可以请假休息，这简直就是别人家的学校，学生追来就会谁来谁来的都是。这可不是封建迷信，这所学校是正规的大学，毕业之后可是能拿到本科毕业证的，你有没有很像报考的欲望？但是这所学校可不是那么好进的，在了解过学校的规则之后，真实情况却令人震惊，这是全国最难进也是最想进的学校，一年学费只有500，还包吃包住，这里的学校你找都找不到，学生竟然成为了全国最令人羡慕的学生，算卦舞剑叠元宝像是一个半仙在作妖，这并不是什么不正经的课程，而是道教学院正常上课的内容，但是想要进入这所学校那简直是比登天还要困难，就算是清华的学生也会被拒绝，因为人家招收学生只看缘分不看学历，一年内只招收60个学生，每个学生在进入学校之后都会被查看生辰八字，看你和道家是否有缘分，不然生辰八字不合也会被拒绝入学的。你是不是以为入了学就轻松了？那是万万不能的，道家学院有着自己的纪律，光每天早上4点半起床，9点半结束课程的时间表，就让一众学生承受不了了，睡懒觉的行为会永远的离你而去，并且学校禁止谈恋爱。除此之外，在这里学习不光要学习专业课，还要学习英语，道士也是国际化的职业，所以英语也要达到4级，毕竟是要和国外的魔法学院进行交流的，说不定还有交换生，而专业课那就更加的高深了，为了学习各种高深的法术，学生们都要掌握南道家的古汉语。为此你如果在学校里观看，会发现没有人在玩耍，休息时间里学生在宿舍研究各种书籍，认真的学习古汉语，要不就是在操场上联系道术和剑法，要是专业课不过关的情况下还会导致挂科。而浙江道教学院身为最出名的学校，其本身的入学的条件非常的严格，2023年学校发布了招生的标准，高要求高标准，第一个就是需要你是一个道士，所以第一条的要求就已经把想报考的人拒之门外了。而最重要的是，虽然国家承认认可学院的本科学历，但是你出来之后没有公司
谁家公司有道士这个岗位呢？所以学生在毕业以后，要不就是去道观里，要不自己开设道观，要想着一个月可以挣几万块钱，那是不用想了。在对道教学院有了了解之后，你还想进入学院学习呢？还羡慕学院的学生吗？眼前的漂亮小姐姐，竟然说在魔法学校上学。中国的霍格沃兹，浙江道教学院，为了证明自己说的是真的，他竟直接拿出了自己的道教学院毕业证书。 你是否好奇传统道教存在有什么意义呢？2022年发生了南京玄奘寺供奉日本侵华战犯的事情，更有南京要举办夏日祭的活动，而夏日祭是日本在夏天举行的活动，但偏偏就选择了中国南京举行。没有人不知道南京发生过什么吧？更过分的是，活动举办的时间是在7月份，而这个时间正是中国全面抗战的开始。而2022年正是南京大屠杀85周年，夏日祭的地点就在。 南京大屠杀纪念碑的附近，谁也不知道这其中有着怎样的阴谋。有网友把夏日祭举行的地点全部连接了起来，正巧就是日本的地图。这其中的本质就是为了偷窃中国的国运。2022年7月份，你是否还记得，全国各地都出现了一场的天气现象，雷电闪耀，天空变成了绿色。据相关人士透露，2000名道长身披黄袍下山破阵。 最终成功把夏日祭法阵摧毁，我们都知道玄学是封建迷信，但是在网友把天气出现异常的地点连接了起来，正巧就是一把刀子的形状。这其中的奥秘不是科学可以解释的。此时在网络上形成了巨大的舆论，许多网友纷纷要说去上道教学院。不过学院有着高要求的标准，只招收正式的道士，所以感兴趣的可以多了解，但是还是要过好自己的正常生活，并且这一类的学校。 并不是封建迷信，而是中国文化的传承。道教是中国本土的宗教，在老百姓的生活里有着根深蒂固的影响。就比如中医和道教就有深深的关联，十道九医不是白说的。最后，你觉得中国道教学院有什么意义呢？欢迎留言评论加关注我。